对，如果8月24号上午9点钟，我们开始在自由广场入场，然后我们在入场的时候，我们就准备了很多的摄影机、照相机，希望把每一个参加的人都能够让他们入境跟入声。那我想这一定是一个创举，因为凡是在这个活动当中如果有出现的人，能够在他的生命中留下一点点记录，他为台湾、为下一代争取环境的美好，我相信这是一个非常有特别意义的。所以预计号召上万人。是的。然后如果想知道更多的流程的话，可以欢迎上网上我们的妈妈建筑核电厂联盟的网站，或者是脸书，我们都会有贴出详细的资讯。不要忘记到那天我们除了唱歌之外，这个歌声会收录之外呢，我们也希望能够透过当天很多的知识的传导还有一些教育，大家可以寓教于乐，开开心心的能够知道我们其实可以做更多的，除了要求政府，我们自己也可以做更多的节能减碳的一些事情，来改善我们自己的生活，来提升我们的环境。建宁老师，要不要讲一下今天飞怎么没有一起来参与这个？哦，因为飞他今天那个腰有点受伤，所以他临时，因为我们明天要出国了，所以今天他临时去。那他还有特别交代我说，要谢谢所有参与这一次的艺人的朋友们。那其实我们 FIR 包括阿庆跟我们三个人对这个议题，我们真的是希望说贡献我们的一个力量。所以这次也谢谢飞的一个发起。因为其实最早我刚才有说，其实是他今年年初的时候，他拍了一个很小的反核短片，然后告诉我跟阿庆说，我们应该要做一些事情，所以我们两个团员就跳出来，男生就跳出来做了。那阿庆也派出他的这个摄影团队。那在整个过程当中，我觉得最感动的是，所有里面的艺人，其实不管是主持人也好，不管是 model， 不管是导演也好，其实很多人跟我一样，其实像我本身是不太敢唱歌的，但是他们都开了金口。因为呢，像徐瑞老师，大家都知道他的在音乐的造诣上可能稍微没有那么的有天分，但是呢，他还是勇敢的唱出来。所以我相信呢，这一支 MV 跟8月24号，不管你唱的多差，我们已经请到了这个，因为洪建老师也是今年金曲奖的这个音乐总统筹嘛，而且担任好几届金曲奖的音乐总监，因为我们两个几乎是轮流在做的，所以基本上我请到这个天王级的制作人，所以所有的民众不用担心，即便你是音痴，你都可以到现场。我们透过台湾最专业的录音系统，帮你圆梦，帮你当歌手，然后一起站出来为台湾的下一代，大声唱出来。是。那这一次邀请很多艺人一起来合唱这首歌啊，你说在录音的时候发生什么有趣的事情？我觉得比较有趣的事情，像是上礼拜有一个报道嘛，像黄晓明，其实接到他的消息，我也是很讶异，因为他是内地的朋友，但是其实他常来台湾，他对台湾有一个浓厚的爱在里面，所以其实他也很关切这个议题。所以像跟晓明的工作，其实我觉得很开心，因为他虽然是演员，但唱得非常好。那台下这个志玲好，他是第一个录音的，那其实他对他自己的歌声不是那么有信心了。可是大家可以看到今天这个版本，我希望说你们可以在新闻台播放给大家看，因为他是我们的第一句领唱者，所以其他声音非常有磁性。因为我觉得妈妈今天和恋人盟，其实这一次其实以一个温暖的形式去做一个社会议题的诉求，而他的声音其实即便不是有多么厉害的歌唱技巧，但是完全符合切中了这首歌的精神。所以基本上在录完的时候，我就决定说他的声音非常非常适合第一句。当然呢，只有一个人跟他抢，就大家都没有意见，这个人就是小 S。小 S 知道说为什么他是第一句，那我说好，没关系没关系，那你不然你就接在他后面好了。所以小 S 唱得特别认真哦，那他说那个到时候要请大家给他一个评断，到底是小 S 唱得比较好呢，还是吴志玲唱得比较好？真的吗？对对对，真的这样，真的真的，他说为什么，他就是在录音室跟我说他要第一句，他要第一句。但是我觉得其实不管怎么样，因为就像我们刚才很多的参与人来说，其实我们并没有在计较说我们今天是谁这个谁压轴啊，谁怎么样的。那真的是一个跨界啦，包括像闪灵乐团、像回声乐团，那这里面呢，其实有一些大家可能不是那么熟悉，但是他们都是赫赫有名的。像有一位叫栾克勇，他是已经连续好几届我们最佳客语的金曲奖得主哦，所以在这个里面，其实我觉得可以看到所有的艺文界对于这个台湾的一个土地的一个爱护跟重视。那你觉得志玲跟小鱼是谁唱的比较好啊？这个问题嘛，我觉得好，我下一次那个华人星光大道录影的时候，我会问一下所有的评审。其实我觉得都有爱心。对，但都唱得非常非常好。